荒废多年的小院儿杂草丛生，盆内爬满了果树。打开铁门，映入眼帘的是破旧的门窗、淡漠的墙壁、满是裂纹、废弃的猪圈、倾斜的房梁。老式的蜡线台和午后一片凌乱的果园，处处透露出山中小院的荒凉。这儿就是我们即将开始打造的农家小院，我和他将在这里开始一段美。今天是收拾老房子的第2天，听老乡们说，这里的夏天雨水很多，为了防止山上的雨水冲下来把房子给淹了。山里面的人在修房子之前，都会先在房前屋后修很多的导水沟。当然，我们的老房子也不例外，因为很多年都没有人住了，爬藤啊、杂草把原来的水沟都给盖住了。咱们得先把水沟、水管清理出来，才能进行下一步。清理了一上午，终于有了收获，找出了原有的水沟和邻居家埋了很多年的几根水管，因为这水沟很多年都没有人打理了，囤积了很多的积水。看来要把门口这块地利用起来，应该是个不小的工程。今天就先到这儿吧，着实把我这个没做过农活的人累得够呛。回去洗个澡，再规划一下小房、灶台、粮场，先给铲。农村的老房子很多都是放的木梁，时间久了受潮会变弯。当个师傅把事先做好的窗架安装上，这就是安装好的效果。后期会用实木打一个窗套。这期就分享到这儿吧，我们下期见。当当当当，挖挖机上场。今天的主要工作是预埋污水管和移栽果树，这些工作仅靠人工的话，估计1天2天是没法完成的。于是老王请来了这套挖挖机。
院那个土坡。不仅来了挖挖机，还动用了一台装载机进行运土。结果在挖了一半之后，问题来了，这么多大石头，就是挖挖机和装载机拿它也没得办法。最后还是挖机师傅给出了一个比较好的办法，那就是用挖机装上破锤，把这些石头破碎以后，再用装载机搬出去。整整1天的时间，破出了这么一大堆的石头。以前没接触这些的时候，还真的不晓得挖机还有破石头的功能。自从改造这个农村院子，我觉得让我们这些从小生活在城市的人又长了很多的见识。也把前面的院子填了2米多高，院子倒是填平了，但填起来这么多的土，必须要做一个宝坎把它垒起来，要不然上面的土在下雨的时候就会冲塌。我们请来了做宝坎的师傅，师傅的意思是用水泥砂浆和火砖砌。但是我和老王都不是很喜欢那种四四方方规规矩矩的样子，想了半天，看到后院前2天破碎出来的石头，正愁没得地方堆放和掩埋。最后我们决定废物利用，就用破碎的石头砌宝坎。结果整体出来的效果还挺好看的，看嘛，这个效果怎么样？房前屋后整理平整了，整个房屋四面采光，整体已经呈现出了预想的效果。前后院院的整体已经弄出来了，今天就把以前那个小小的院墙拆除了，这样子好宽敞嘛。屋外的院子比起以前起码扩大了2倍。然后我们在主卧室的落地窗户前面挖了一个大坑，准备把这儿做个景观鱼池，估计做好以后巴适得很了。目前整个工程已经进行了10来天了，整个院院看起来还是破破烂烂的，好期待整体竣工的那一天。现在每天早上起来，我的脑壳里头都是2天坐到院坝头喝起花茶，逗起狗儿耍的美好生活。哎，醒了，继续搬砖加油干！现在只有踏踏实实的做活路，以后才可能美梦。今天我屋头那个能干人终于可以粉墨登场唱主角了。他说的这个老屋原来的电线省不起我们现在所需的这些家用电器，所以要把电线拆了重新安装。他说那么多我也懂不起，只有请他去北嘛。不过看他那个架势还是够专业的哈，估计他把他毕生所学的那些物理知识全部都用上，又是串联又是并联的，一个我都整不懂，只晓得实实在在的是省下了电工师傅的人工费。看到钱的份上，我决定今天晚上回去给他加个鸡腿表扬一下。男人嘛，总是需要嘉许与肯定。我们现在就期待他通电的那一天。房梁的作用就是承载了这整个房屋房顶的重量。老话说得好，上梁不正下梁歪，意思就是说房梁没放正对整个房屋结构的影响更大，更不要说把房梁取了，那么整个房子不是都要垮了吗？说实话，刚开始听到老王说要取房梁的时候，我直接开嘴，你疯了是不？你晓得房梁取了房子就不稳当了不？结果人家给我自信满满的保证，之前的加固已经全都做好了，这个就不用你操心了，包在我身上。说动就动，老王借来了房东大哥的邮局，开始了取房梁的工作。邮局这个玩意儿还是以前陪我女儿看动画片里面的光头强感觉非常简单的，只需要提起来比划一下，标那么粗的竖线多断点。结果当真是看得容易做者难，干嘛卡起了噻？费了9牛2虎之力才取下来，
取下油具之后，我们立马找度量搜索油具的使用方法。这儿呢也不得不赞叹网络时代的好处，只有想不到，没得收不到。看了教程之后的工作就轻松多了。我们把多余的房梁去除之后，整个房子看起来是要敞亮得多。啥子？这边还有。哇，全是洞啊！哇，这儿还有哦。也给处理了。看到这个破破烂烂的墙面，我就脑壳痛。但是没得办法噻，牛皮已经吹了，再恼火也要做嘛。做墙面统共分为3步：界面漆、壁纸膏、主胶漆。想过 N 种方案，啥子竹篱笆、植物墙、木栅栏、防护网等等，但是在结合了现场的实际情况和最后效果的呈现，我们最终选择了用防腐木来做围栏。做这个围栏的第一步就是先挖坑，用混凝土把水泥柱固定好。为了结实和美观，老王是每间隔3米立一根，总共立了23根水泥柱。第二步，用3×10的防腐木方连接水泥柱做防腐木板材的框架。这个框架呢，是做这整个围栏里面最麻烦也最费时的一步，因为这个水泥柱里面加了钢筋，稍不注意膨胀螺丝就打在钢筋上，所以需要不停的去找位置。太细的膨胀呢打不稳，太粗的膨胀又怕把水泥柱打破。反正木工师傅是费了9牛2虎之力才把这个框架做好。做好框架之后就是钉木板了。这一步呢就很简单，就是找好围栏间距，用气钉枪把防腐木板材一根一根的固定好，就大功告成。最后我再悄悄地告诉你们，这个方案是我们之前想过的所有围栏之中最省钱省力的，还管得久。大家一起来看看这个围栏的效果吧，有喜欢的朋友赶紧去把它收藏。据这个钢板是准备用来焊接这个龙门底座的，
之前我们是想直接在网上买一个的，但是又担心不够稳当，于是老王就用在网上找的图片，照着这个样式请师傅焊接了一个。龙门阵的主体木柱、梁、穿方、照面方和地脚方这些呢，就全部采用的是防腐木材了。立这个龙门阵啊，是我们在这整个小院改造中最期待的一个环节，因为感觉好像是必须立上龙门阵以后，才能感受到这个院子的私密性和独立性。然后这个大门是我们2个到二手市场淘来的，接下来的工作就是给龙门阵和围栏上木蜡油了。但是现在我们很纠结，到把龙门阵立好了，看看这个效果嘛，是不是还挺不错的，坚固又牢实。围栏上木蜡油了，因为围栏的面积有点大，所以老王选择用喷枪进行喷涂。结果第一次用，掌握不好喷枪的距离和速度，很多地方还是上色不均匀。后面的龙门柱子我们就不敢偷懒了，还是老老实实的用刷子过刷，毕竟这儿是摆到脸面上的地方，还是尽量是巴适点嘛。哇，好重哦！上色之后就是给龙门阵屋顶做装饰了。老王在网上买来了仿真茅草，铺这个茅草还不轻松，一片一片的帮重，手膀子都给我甩软了。连着帮忙甩了几片之后，我就来不起了，剩下的就让老王一个人整嘛。这儿给大家说一下我们为啥子选择这个仿真茅草。最初呢，本来是想用真茅草的，但是考虑到真茅草第一容易磨烂，第二需要1年1换，有点麻烦。而这个仿真茅草呢，看起来和真茅草差不多，但是它的优点是不仅防水还阻燃，各个方面权衡利弊之后，就买了这个仿真的。整个铺完之后，我们的小院主体改造工程现在开始收尾了。所有的门窗也已经做好，整个制作过程差不多用了4天时间。现在就等到把门窗进行打磨上色，然后就可以开始安装了。门窗的制作，我们还是尽量还原了老式做法，再配上这白墙青砖，还是有那么一点点乡村小院的感觉了。剩下的我们就还在考虑要不要把这个墙面做成那种黄泥巴颜色。确实很抱歉，因为主体改造工程已经完工，工人师傅全部都清场了，剩下的所有工作就需要我和老王亲自动手，每天累得跟狗一样。门窗的木蜡油上完了，就继续给地板上色。老王为了省力，全副武装的上喷枪，结果喷完了一看，翻车了噻！木地板根本就没有把油吃透，一点光泽都没得，也看不出木材原始的自然纹理。第二遍我们就换了滚刷，这
个滚刷使用起来就又省力，效果又好。全部刷完之后，地板木材的纹路清晰，光洁锃亮，完全达到了我们预期的效果。改造这个小院看似简单，其实这中间还是有很多杂七杂八的事。看吧，这儿又开始安装这些小东西了。老王呢是个细心的人，就这些小东西也专门在网上选的这种老式的黄铜配件。我个人觉得它牙尖的，但实际安装出来的效果呢，跟我们这个门窗还是很搭调的。今天是播种的好时候，播种之前首先是松土。这儿呢，我们借来了朋友的微耕机，老王和朋友用了1个多小时，总算是把土松好了。之前在网上买了好久的草种子，终于可以种起了。这个种子还是刚刚盘下小院的时候拔得到芽哦，接着就开始把种子撒下去。结果撒了一圈下来，还是被老王深深的给嫌弃了，非得把我换下来亲自上，好嘛，还是浇水。没想到用水管浇水也不是啥子轻松的活路，当时我只觉得水管很重，根本没想别的。直到现在配音的时候才发现，我那浇水的样子简直就是姿势潇洒，动作难看。老王在旁边直接笑喷了。还说就我这个样子也想上山当农民，简直是看。结果来，老王说今年改造小院，我就送你一个最实用的，亲自动手给你打造一套橱柜，让你以后在做饭的时候随时都能想到我的好。为了得到这个特殊的礼物，我还要负责搬砖。由于是第一次砌砖，中途还是砌了又拆，拆了又砌。面板呢，它是用我们做木地板剩下的布料拼接的。那既然是送我的礼物，就要达到我的要求哦。
我要求他必须做来我在使用过程中洗碗不弯腰，炒菜不抬手。为了达到我的高要求，老王就设计了这个洗菜池和灶台之间有落差的橱柜。今天就送了我这么个半成品，人家还美其名曰生活确实需要仪式感，但亲自动手做的。在仓库找了根旧木头，他也想让我再给他一次重生吧。找了些工具，先把木头切开，在表面做点纹路，再打磨一下。再给木头打几个洞，在网上买的灯线到了，把灯线装上。来吧，把做好的灯安装上。我想他应该会喜欢的。我这个开关只有传统，只有那种现在的做芯片的指示，人体指示。啥子指数？就是你看啊，我这个设计的，所以这个就是开，灯。啊，这个是你想站在哪儿就站在哪儿，你想放在哪儿放在哪儿就很方便。最后来2张照片，欣赏一下。小院改造继续解锁新技能，打水泥地坪。考虑到小院的整体美观和实用性，我们决定在后院搭建一个阳光棚，方便晾晒衣物。先把规划好做硬化的地方用火砖做边框把它固定好，接着把地面的松土夯实。没有专业工具，真的难为老王了，就这样一直敲啊敲，敲啊敲。把土敲实后，再用碎石把地面铺平。
却用了很多的碎石，最后再填上水泥砂浆刮平。简单的步骤，我们2个人却是用了整整1天的时间，直到日落西山，地平硬化终于完工啦。我们2个还是可以的。可以的，等于没有找到黄泥巴筑墙，做个假黄泥巴墙。感觉你是不是早就想上去刷一下了？好玩吧？还没弄完呀？要不要明天再弄了嘛？把它刮了以后，然后我把这刮完了，我基本上干了，我将就把它。好啊。其实这个土黄色看着还是挺好看的，嘎。爸爸问你这个颜色看到温不温馨？现在有点看不出来。开箱。在网上花480元定制的实木台面终于到了。这个台面的质量还真心不错，颜色也是我们喜欢的原木色。
亮哥又走他的宝藏库来了，都差不多。哦，其实看不到。来带你们看一下亮哥的宝藏系，好多，还有那么多水泥。这下面还盖了那么多木材，做了这么久的小院改造，我最喜欢的就是各种 DIY。今天又学习到了如何凿木头。凡事都有第一次，我凿一根木头的时间，老王就凿了3根。抱一下。好，好。哦，这样子的毛笋节，这个有点像我耍那个孔明树。哦，来了哈。哎，巴巴适适的嘎，青丝年，这样子就稳当了。肯定的。OK， 我来给你打磨不？这个打磨的细致工作，我还真的是做得巴巴适适的哦。这次我再也不说这东西粗糙了。这个我觉得要推荐一下，女生做木工必须要入手。这个做出来就，我敢打赌今天做出来是他们这个。底下再给你加一步嘛，把槽子开起。应客户的要求，老王还需要做个植物架。夫妻同心，其利断金。大半天的时间完成了洗漱台的雏形。放上台面盆，有那么点感觉了。本来是想直接安装完毕的，结果打孔的钻头尺寸不合适，今天就只有到此结束。手艺再好，也得配上合适的工具。
这个是昨天花了大半天时间做好的洗漱柜柜体架子。今天买好了合适的开孔器，用开孔器在台面板上开了4个孔，再装上面盆和龙头，不大不小，刚刚好。这个黑色的水龙头跟原木色的柜体搭配在一起啊，简直绝了，相当之巴适。柜体架子刷上清漆晾干以后，正好之前在网上购买的浴室镜也送到了。现在就来完成整个浴室柜的安装。镜子终于到了嘎，就我们两个吧，安得起不？安得起啊，你确定？因为我们做的是双盆洗漱台，所以我这个镜面尺寸就选得有点大。刚开始我以为安装会很麻烦，还说要不要去请一个师傅来安装。结果镜面的安装很简单，老王自己一个人就安装好了。整体做完以后的效果简直绝子。看到这个网上价值4000大洋的原木风浴室柜，居然这么简单就被我们做出来了。欣赏起我们的成品，真的是成就感爆棚。如果你也喜欢，不妨也自己动手试一试吧。万物复苏的春天到了。昨天我和老王到苗圃去选了几棵树来丰富我们的小院。小的果树苗我们带回来已经种好了，剩下4棵大树。老板说过几天早能给我们送过来。结果昨天晚上接到苗圃老板的电话，说的今天上午就要把树送来。这下一大早的，老王赶紧赶上山去挖种树的坑，用了2个多小时才把这4个坑挖好。10点过，师傅把4棵树送来了，2棵桂花，1棵枇杷，这儿还有1棵带着花苞的樱桃树。据说这棵树是今年就可以结果的。好大哦！这个他给我们转点没有？
哦，那你就直接把收进去嘛。把树搬进院子，正准备往坑里放，结果一看，老王挖的这个坑呢，挖大了。本以为那么高的桂花树，树根加上土球一定也会很大。老王挖了多大一个坑？这下对了，自己挖出来的土还得自己填进去。采访你一下，是不是自己挖的坑，还是只有自己的？今天花了一上午的时间，终于把各种树木种在了土里，剩下的我们就交给世界，只待来年春天，我们这个小院会变成百花齐放、满园飘香的花果园。种货的师傅呢，只给送了大鱼，这50多片，总共600多斤的石板，只有老王自己带来。这几天的成都是直接跨过春天进入到了夏天。今天的气温更是飙升到了29度，顶着大太阳过河路，真的热。开背心的老王肩膀的皮都晒凉了，早起又把长袖子拿来穿起，把这个青石板一片一片摆好以后，简简单单的做一个分区，马上就觉得这个院子没得那么单调了。白天我再去整点花花草草来摘起，一点儿一点儿来完善理想中的花园。另外，通知下成都附近的粉丝朋友，这几天梨花溪的花开得正好，周末闲暇之余可以带起家人朋友上山赏花了哈。
要改造农村小院。昨天我们已经把鞋柜的框架做好了，今天我们把它做完。之前装修没用完的木板，把它切割出来当做鞋柜的背板，还有其他几个面的材料不够。还好之前装修时我留了卖木材老板的联系方式，加买了一张木板，用木螺丝装订好，还是非常的牢固。打磨和切割的灰尘太大了，如果你们要自己动手的话，还是要把防护做好。在等木蜡油干的时间，我们去把鞋柜门框做了吧。在网上买的图席最便宜的那种，花了我54块大洋，加上板，这个鞋柜总共花费260。客房装好很久了，今天给它做个网上很火的悬浮床。先把材料准备好，2张4米长的木板，2根3米长的木条，把木料按尺寸裁好。我做的是1.5米乘以2米的床，现在做的是龙骨卡槽。做好后就直接可以把床的龙骨木条卡在里面。看似简单的东西，一做就做到天黑。所有部件都做好以后，给木头上木蜡油。